大家好，我是慧成，又来了。家里翻出2块猪肉啊，今天呢又买了1块豆腐，咱做一个炸丸子吃啊。我们给家人呢换个口味。给它切成小块，切好我的收盆里。上绞肉机，绞好的肉馅啊，咱调一下，来点花椒、胡椒粉、13香，来点黄酒、葱姜，来手勺的海盐，一点生抽、酱油，来半块豆腐，蛋清。再来点玉米淀粉，这丸子一挤一个啊！炸到变色啊，先捞出来。这样放点豆腐能好吃啊！啊，口感好。全都炸定型了，再给它沁炸一下。来2个干辣椒、花椒，咱干炸丸子就做好了啊！啊，哎，来吃点这火龙果。哎，好，哎呀，红新鲜，啊，好啊，今天是连水果带菜饭呢，开根红，好，好看。还是小丸子香。炸好了，吃剩下来完了，再涮点火锅，完了一搁。搁点菜堆。小雨，哎，坐一个。好，朋友们，这整一个干炸丸子啊，干香酥脆啊，吃带劲儿啊！好，今天视频到这儿了啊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感谢支持，拜拜。